箸が6膳あります。これらの箸を使って一番多くていくつの正方形を作ることができるでしょうか。棒打老虎鸡吃虫老虎。啊，我们现在不是就是要拼方块？到底这些筷子最多可以拼出几个方块嘞？啊，好难哦！哎 ，Michael， 啊，我想呢，我们两个还是一起来合作好了。合作，毕竟我们之间呢，互相残杀也不是件好事嘛，对不对？毕竟谁当谁的奴隶，好像也没有什么好处。对啊，没错，所以我们就一起来拼，互相给点子。那我们来激荡出最正确的答案，好不好？好，好，我们就这样说定了，就是这样。好，那那个制作单位的部分可以先帮你计时喽。OK， 六松了，对不对？我们先提供自己来的。对，十二只筷，那就是三个。通常是，对啊，这样四个就拼出一个方块嘛。那这样子吗？这样，不是啊，你应该是要这样合在一起吧？哎，它是要正方形还是只要任何四边形？要正方形啊，所以它大小要一模一样。怎么可能？这很，可是你看哦，这样就多两个不对啊，应该是要在。还是不会是，不会是以前那个那个以前小时候你有写过数学题吗？就是在告诉你说到底田字，对，这样不就有四个了吗？哎，这样五个，你看一二三四，哎，对，这样是五个哎，然后接下来再往上吗？然后再摆一个田吗？这样就十个，对啊，这样好多一个，我们要怎么让它更多？再哎，这样吗？那要多两个，盖一个房子，然后住进去这样。谁要买房子？你自己有什么问题？这样好多房间哦。不是，时间在过，时间在过。好多房间，什么东西呢？可是这样子多两只，它没有办法进去啊。可是这样子，我确定应该会是比较多正方形的。你太好了吧！你这题是要分我一起用？谁说要分你一起用？走开！你走开！哎哎，你不是说我们好像还可以再这样子拼哦？你再去拼一下。你不是要我们一起合作吗？哎，对不起。借看一下会怎样？哎，你这怎么那么小气啊？都要跟人家合作了还这样？借看一下。怎样？我不知道答案是就是提示上的意思。我让你看到提示的样子，你先排出。那就直接给我看提示不就好了？六，时间再过，你快点。十六，它就出现了。好啦，五乘五的格子啊。五乘五，你说再把它塞进来。哎，对耶，这样排版好。可以怎么塞进去？没有啊，塞进去没有啊，就这样啊，这样啊，那不就是五乘五了吗？哎，现在时间还剩多少？这样五乘五对不对？所以排掉。这不可能是二十五吧？所以你看啊，这样就一个了。然后这两个，三个，四个，五个，六个，七个。你要干嘛呀？你拿自己的手机？怎样？怎样？好，怎么办？我不是从我现在有。等一走开了。哎，那个。正方形筷子。快点过来！快点，快点！我找答案了。快点！答案是五十五个。耶！主人，你现在可以对我说出我应该要拥有的那一句话了。怎么了？你快点！你不能输，你要不服输，你快给我说，我获胜了耶！终于。你快点，不能赖皮啦！大家眼睛都在看着哦。啊，自由啊，自由啊，自由啊，给你自由啦！从现在开始，你就是我的奴隶啦！我告诉你哦，刚刚一开始啊，是你要找我合作的。其实啊，这五关下来啊，我发现你捣乱别人的功力实在太强了，所以我早就想好要找 Siri 姐姐来帮忙了。你真的很贼耶！还好了，还好了，我告诉你，所以你刚刚那些要跟我合作的态度都只是假象。你们看，我身边有一位，他的心如同豺狼一样黑暗的人。我也不想这样子啊，你知道奴隶区就是这样子的，为了赢不择手段，知道吗？
今天就是让大家见证这一切了，好不好？我告诉你，你今天一开始的时候叫我扇风，叫我帮你按摩，叫你买什么买什么买什么荔枝，是不是？跑到台南去买荔枝，你有什么事吗，姐姐？现在呢，我已经想好要怎么样来使唤你了，走。我们去外面瞧啊！不要啦，可以不要去吗？是来真的吗？那是来真的，不然呢？虽然有现代科技的辅助，但是我的心绝对不像 Kiki 说的那么黑，更不是什么豺狼，我可是聪明的大野狼，成功骗到了 Kiki 这头小笨猪啦！哈哈哈哈。好，言归正传，究竟这55个正方形的答案是怎么得来的呢？如同大家在荧幕上所看到的，6双筷子可以排成一个5格间隔大小一样的正方形。我们从最外圈的开始往内算，构成正方形的数目分别是5×525个，4×416个，3×39个，2×24个，以及最后内圈的1个，所以加起来总共就是55个。你们看是不是很简单呢？哈哈哈哈哈哈！奥利嘎仔最后赢了。哎，刚刚一开始有没有被那样子的对待？我呢早就已经想好怎么样惩罚中 Kiki 了，所以啊，我当然啦，第一次胜利就要让他站在马路上宣传动漫最前线喽。我们来看一下他的宣传实况吧。惩罚就惩罚嘛，有什么好怕的？我跟你说，我相当敬业，还准备了大神功，我等一下一定会厚颜无耻，好好宣传我们节目的。其实本来是要给 Michael 的啦，好吧，既然我输了，我只好认命了。哇！恭喜你，是动漫最前线的节目主持人。播出时间每周日下午1点到2点，动漫最前线，在中华电信 MOD 101台，每周日下午1点到2点，还有第18台 My Kids TV。天哪，我觉得你实在是也太敬业了吧。好啦，其实这样看你会有点不忍心，不然我陪你一起好了，好不好？对嘛，你看宣传节目讯息，其实我相当开心啊，多多推磨我们是好事嘛，对不对？多多益善嘛，是不是？对，没错。我看到你这态度，怎么觉得你好像很想继续，要不然还是你去啊。哎，你们在跟我一起吗？哎，这个不用。好了，我陪你一起啊。Kids 安排动漫最前线，沿街叫卖。不是，是沿街宣传，算得上是奴隶的惩罚吗？当然不是嘛。所以 Michael， 你也要下海来参加才行。看我们两个实力全开，使出来哥还有拦路姐的压箱绝活，死皮赖脸。哇，一贯热情又诚恳的态度，向往来行人强迫推销。我相信本周动漫最前线的节目收视，肯定会获得广大县民们的青睐，高票当算啦。那么节目最后呢，我们机灵而且胆识过人的女神阿奇摩托莎，还有几句小叮咛要对大家说哦。テレビの前の皆さんは何問答えられましたか？全部できたとしても調子に乗んないでよ。SCM 奴隷ゲームは思っているほど簡単ではないんです。SCM を持っている24名のメンバーたちがどのような真剣勝負を繰り広げるのか、その中身についてはぜひ映画ドレイクをご覧ください。そして私が演じたエイヤと一緒に深い人間性の極限のスリル味わってみてください。ドレイク、ぜひ台湾の皆さんにも好きになってもらえればと思っています。引き続き応援よろしくお願いします。ではまた次回台湾でお会いしましょう。バイバイ。跟着小熊学校放暑假，一起展开夏日南投之旅吧！南投火车好多节，从2007年举办至今，以复古火车行驶搭配热门动画元素，打造创意十足又充满童趣的活动。暑假到几级坐火车，体验山区的清凉，还有各式手作 DIY 活动等你一起来玩哦！即日起到8月17日，就在南投县几级游客服务中心，详细资讯请上乐旅南投官方粉丝团查询。全球首创的巧克力主题乐园，将嘉年华的气氛结合巧克力雕塑展，创造出一个崭新的巧克力欢乐王国。巧克力将不再是局限于美味食品或者是精巧工艺品，五大主题展馆等等精彩的内容要带你穿越梦想的巧克力王国，一起跟着巧克力去旅行吧。时间地点即日起到10月31号，就在淡水渔人码头，详细资讯请上世界巧克力梦公园官方粉丝团查询。